大家好，我是李医生。这两天接到最多的咨询就是什么呢？我是不是得了这个新型冠状病毒肺炎啦？很多人稍微有一点点咳嗽啊，有一点点低烧啊，他就跑过来问自己是不是得了这个病，非常的焦虑。到底有没有得这个病呢？我正好拿到了今天刚刚发布的第5版的新型冠状病毒肺炎诊疗方案。那么这诊疗方案当中正好在这个方面做出了更新，我们来一起解读一下，到底什么样才是疑似病例，什么样是确诊病例呢？那么诊疗方案中明确提出了疑似病例呢，它有2大部分组成。第一大部分呢，就是要有流行病学接触史；第二大部分呢，就是要有临床的表现。流行病学接触史什么意思呢？就是你一定要接触这些情况。如果你没有流行病学接触，你没有接触，那就完全谈不上这回事了，对不对？那么接触史接触到谁呢？第一条是接触地点。什么地点呢？就是14天内接触了武汉及周边的地区。如果你没有接触到武汉及周边的地区，但是你在你住的这个周围有一个社区，那个社区里面有确诊的这些人，也算接触了这个有接触的地区。那么第一条接触史呢，就是接触武汉及周边的地区以及周围的已经有确切病例报告的社区啊。你不在武汉，不在周边，但是有你家里周围这个地方有确切的，你去的那个地方社区里也算接触史啊。第一个是地点。第二个呢，就是接触谁呢？接触了人。哪些人呢？他不是确诊的人啊，他这些人呢，就14天内接触过发热和有呼吸道症状的人。什么症状呢？就是咳嗽啊、呼吸困难啊，有发热、咳嗽啊、呼吸困难，你接触了这些人，这些人可以是武汉及周边地区的，也可以是你周围社区的啊，就是说不一定是非要武汉地区的啊，就是接触了这些人有呼吸道症状的人。第三条呢，就是有聚集性发病。那什么叫聚集性发病呢？就是14天以内，一个家庭、一个工地、一个单位相继有2个或2个以上的人，你是聚集性发病，也是要放在这个有流行病学接触史里面的。就是说不一定在武汉，也不一定在哪里，你就是没有接触都没有关系，只要你是聚集性发病，你就是疑似的病例啊。那么第4条呢，就是与确诊的人有接触啊，这个人已经确诊了，你和他接触了，那个就是你就是疑似病例。那么有了这个以上4条当中的任何一条啊，地点、有症状的人、聚集性发病、确诊的人啊，任何一条你都就算是有流行病学接触史了。那么第2条呢，我们再看临床表现啊，临床表现呢，它一共有3条。第1条呢是发热或者是有呼吸道的症状，那么呼吸道症状主要就包括咳嗽、呼吸困难。那么第2条呢，就是要有病毒性肺炎的 CT 表现啊，胸片往往是看不清楚的。那么第3条呢，就是发病的早期白细胞总数正常或者降低啊，淋巴细胞计数是降低的。那么以上3条临床表现，你有2条啊，然后再加上前面我刚才讲的流行病学接触史，你有这个接触史，你当中的任何一条，那么你就可以算是疑似病例了。那么确诊怎么办呢？确诊很简单。如果你已经达到了疑似病例，那么就会给你采样了，在咽喉部做咽拭子，或者留你的痰，或者支气管的分泌物，或者抽血，然后做一个冠状病毒核酸的检测。如果是阳性的，那么就可以确诊了。